今天更新苏联切尔诺贝利核电站安全事故档案。如果你想看更多世界未解之谜灾难瞬间，点赞关注方便，以后找到我，让我给您带来更多精彩故事。1986年4月26日凌晨，苏联切尔诺贝利核电站正在进行一场看似普通的安全测试。没有人想到，短短几分钟后，这里会变成人类史上最严重的核灾现场之一。当晚4号反应炉的功率突然失控，操作员试图补救，却因为设计缺陷和一连串错误操作，让情况彻底失去控制。随着一声巨响，反应炉爆炸，火焰冲上夜空，大量高辐射物质瞬间释放。最可怕的是，很多人当时根本不知道自己正在接触致命辐射。消防员冲进现场灭火，却不知道脚下的碎片就是高辐射的反应炉石墨。附近居民照常睡觉、上班、上学，甚至有人站在桥上看着远处燃烧的火光，完全不知道危险早已降临。直到36小时后，普里皮亚季才开始疏散，但那时数万人早已暴露在辐射之中。而切尔诺贝利事故也从一场深夜测试失控，变成了震惊世界的核灾难。最恐怖的不是爆炸本身，而是当危险真正降临时，没有人知道它已经开始了。如果是你当晚看到那道蓝色火光，你会意识到那不是普通火灾吗？留言告诉我你的看法。